自然醒。不要叫我，让我像小花一样自然醒来，让我像小猫一样自然醒来，让我像热水中的茶叶一样自然醒来，让我做一个完整的梦，而且有时间忘记，忘记那些睡意弥漫的车厢，忘记那些空白的早自习，忘记那些数羊跳栏的口令，忘记那些打卡的钟响，叮。我会自然醒，从一场无望的爱情。我会自然醒，从一场知其不可而为的革命。我会自然醒，醒来时天已经亮了，船已经出航，手机里塞满未接来电，雨也已经停了，来不及迎接春天，我自己就是春天。伸个懒腰，我准备快跑绕地球三圈。开门七件事。生活是赞美，你新剪的短发，你的多功能新手机，阳光、停车位、鸡蛋布丁、比利时啤酒、小猫的懒腰、马丹娜的舞曲。生活是行动，你搭飞机去买礼物，你穿球鞋去看电影，你去运动场吃爆米花，你去百货公司旅游，你去连锁咖啡厅急诊，你去医院洽公，你去游泳池游泳。生活是埋怨，你迟到了，手机不通，老板开骂， email 寄丢，你不爱我或者太爱，甚至买不到完全自杀手册。生活是债，车子、房子、小孩、保险、管理费、二氧化碳、税、终身伴侣、成人网站的会员费。生活是垃圾，你把过时的球鞋丢掉，你把过劳的手机丢掉，你把过剩的 CD 丢掉，你把过期的药品丢掉，你把用坏的电脑丢掉，你把用坏的情人丢掉，你把用坏的自己丢掉。生活是死，你活着而养殖场的动物横死，你活着而每天24000人饿死，你活着而轰炸机飞过顶空，你活着而工厂和收银机24小时滚动，你呼吸别人一点一点的死为生，你活在别人的死上，你活着自己的死。生活是革命，在人生当中，跳舞有时，哀痛有时，啊，播种有时，收割有时，所以我们总是在有时候做一些，不是所有时候都会发生的事。有时候，有时候一把伞，有时候两把，有时候雨下在外头，有时候在里头，有时候手亲近着手的气味，有时候被咬捏的指甲互相抚慰。有时候，有时候忘记我们在斜坡上走，不是越走越快，就是越走越慢，慢到忘记我们呼吸的空气，看着身边流过的一切，还以为在水底潜游。有时候记得，有时候，有时候记起我们原来自由。有时候像一个手足无措的荷包蛋，忘了翻面。有时候记得跳舞，却忘了拯救地球。爱情的光芒如此耀眼，幸而我们还可以躲进彼此的阴影里。有时候忘了带伞，有时候把自己撑开，却没在下雨。